国防部申请美国的军售12架的反潜直升机，没有错，今天来不及讲。对，这就是有点那个我本将心对明月啊。我们是要奈何明月照沟渠啊。就是筹码是在美国手上，嗯，我们为什么百依百顺？因为我们需要他的军售，需要什么样的保护啊等等。可是今天美国说不给就是不给。对，他说那个违反那个反对称的，叫你乖一点就乖一点。哎，所以我觉得某种程度哦，其实我觉得我们应该，我们身为一个，所以他的工具箱里面哈，以前的工具箱很多修理大陆的方式很多，但是没有想到他工具箱里面也有一个工具叫做修理台湾，应该说叫做委屈台湾，不要制造他的麻烦，终究还是以 American First。对，而且在这个时刻。坦白讲啊，美国也没有能力应付两线同时作战了。如果说台海的局势也变紧张了，对美国来说，也是一个烫手山芋。再加上说，他当然某些程度也希望这个北京政府能够适度的介入这个俄乌战争的协调的工作。所以从这一点，我觉得看到最现实的一个事情就是，伯琉是我们的邦交国，他承认的是中华民国。那么一个承认中华民国的邦交国，最后在美国的建议跟压力之下，可以做出这样的决定，这代表什么？这代表我们的邦交国都是假的，我们的邦交国都是美国的小弟，他其实听美国的话比听台湾的话更多。所以不管今天台湾要怎么样去扒着伯琉，给伯琉再多的好处，再多的旅游泡泡，在国际社会的现实利益之下，最终他还是会做出对美国有利的选择嘛。所以台湾现在在民进党执政所剩下来的邦交国，几乎都是美国有绝对主要影响力的国家了，所以他才能够持续留在我们的邦交国的名单里头。让这个梦梦水独家配方起入入睡关键，舒眠的元素能够安定舒缓神经，让你身心达到放松。当中有茶氨酸调节情绪，增强抗压能力，还有德国洋甘菊萃取物可以疏解焦虑，帮助睡眠。睡前的30分钟来一包梦梦水，白桃风味，酸甜好喝。